为程少商才进宫几日，他连你过去寿宴都没参加过，哪该知道如何操办？又在给子胜准备吃的呢。宫中的鱼汤珍贵，我便想出此法子，才能多做一些汤，这样皇后每日能吃些甜食，心情也能变得愉悦许多。看来这成秋宫啊，这以后啊不用日日来了，倒是有人比朕更会哄皇后啊。吴公主，你本是我少年时的伴读，可如今母后将事务交给程少商，他不过入宫才几个月就跃到你头上去了，你可真的担心？